这节课呢，我们来讲解一下画笔工具以及历史画笔工具的用法。画笔工具呢很好理解，比如我们前提色选红色，就绘制我们想要的区域以及画笔大小的改变。画笔大小的改变呢，我们可以按住 Alt 键加鼠标的右键去改变画笔大小，小笔、大笔 Alt 键鼠标右键往右拖动，大画笔以及画笔的硬度。右键，硬度100%的时候，画出来的地方呢，正圆形。如果硬度呢右键是0的话，这圆形呢虚的，是个虚圆，它融合的呢会更加自然一些。好，我们后退，比如一些腮红地方，我们可以改变什么？画笔不透明度。去慢慢加上去，以及嘴唇的颜色，但通常不是这样加哈，但我只是这样说讲解一下这个工具的用法。但是画笔上呢，更多呢是结合我们的画笔异色以及我们的蒙版去做一些细节调整这里呢你知道它用法就知道了。当我们讲案例的时候呢，会提到它的用法以及它到底能做什么东西。画笔工具是非常重要的。现在你只需要了解它工具这个过程就行了。好，另外一个是历史画笔记录。好，我们回到上一步，像素锁定，刚刚锁，我们关闭它，然后呢，选择我们的历史画笔。历史画笔你直接画上去呢，它没有任何作用。它既然是历史画笔，它就要结合到我们什么历史记录。历史记录。好，我们 Ctrl 加 J 复制一层，我们滤镜模糊，选择一个高斯模糊，就对它呢做模糊处理。整个皮肤呢融合的透彻一些，确定。我们既然做高斯模糊，但是眼睛这地方呢我们不做，只做皮肤，所以呢找历史记录，选择历史画笔记录，勾选上面这个空白的方格，选上我们高斯模糊刚刚这个记录，然后呢回到上一步，通过拷贝的图层，回到这一步，历史画笔记录呢在我们高斯模糊这上面。好，倒回图层这里，用我们历史画笔记录，我们对皮肤那些擦，你发现什么？皮肤高斯模糊了，对不对？但我们嘴唇呢让它保留下来，让它做个融合。这以前是非常久的时候做的一个磨皮做皮肤磨皮。那这种皮肤磨皮呢，对小图可以这样做，对大图精修的话是不能这样做的因为这样是没有纹理了。好，我们只是介绍它一个用法。这样的五官保留了什么？皮肤呢变干净了，对不对？好，这就是历史画笔记录用法它不仅是说高斯模糊你用其他的模糊或者是油画效果你对局部处理的时候，就可以勾选历史记录的动作，然后呢再把它用历史画笔记录只对局部去处理。好，这就是历史画笔记录的作用当然我们是更多呢是通过蒙版去做就是 PS 工具里面有很多是完全是没有用的，完全没有用的。为什么说它没有用呢？因为它可以另外更好的方法去代替它，因为这样呢它是只在这个图层上，这样的图层上，对不对？就像橡皮擦一样，你把某个地方给擦除掉，它呢我们更多时候呢是用蒙版去做擦除，因为这样擦除之后呢，你再修倒回来，你回不来的。所以这一块呢，我们更多时候是用蒙版。蒙版这个概念呢，你先不用去做一些理解，但你知道这些工具的用法就 OK 了。
我们在抠图的时候呢，会重点说蒙版的作用。